如果把海贼的设定融入科学世界，你希望主角团获得什么能力？柯南必须要吃掉粑果实。虽说他在夏威夷学过射击，且射过几百针麻醉针，但他终究有失手的时候。原子第一次推理就是柯南失手造成的，他甚至失手射中过丈母娘，吓得他差点 DNA 重组。吃掉这个果实，那以后办案的效率就会提高很多，直接省掉瞄准这个环节，找个旮旯大喊一声开跑，便可以直接射晕犯人，替他认罪了。最适合小兰的果实一定是罗宾的花果实。小兰每天真的太忙了，买菜做饭揍老爸，带娃打扫空手道，家庭学业两不误，需有果实来辅助，这样小兰就会轻松很多。而小五郎一定非常想要透明果实，就他这个酒鬼加流氓的样子，有了透明果实便可以肆无忌惮的喝酒，还不会被小兰发现，更能在小兰暴揍他时开启果实能力，让小兰没办法打到他。另外爱耍流氓的他在演讲台上都迫不及待的左拥右抱，那现在他不得泳池澡堂6个遍呀？莫名想到了自来也。原子虽然对钱没兴趣，但还是要吃掉晶晶果实，毕竟他可是承担了提供爆炸现场的重要任务。万一哪天这些炸毁的大楼保险公司赔不起了，还能用果实顶一下，实在不行就用果实吞了乌丸莲耶那栋纯金别墅。而他的赛亚人男友京基真应该不需要果实加成了，毕竟他可是能徒手接核弹的人，但是他可以学习三色霸气，见闻色霸气可以让他瞬间预判对手动作，到时候别说是11个人的 BB 弹，躲闪100人的子弹都不在话下。武装色霸气可以让他刀枪不入，霸王色霸气可以让他瞬间秒敌，以后再遇到群攻只需要一个眼神就能全部震倒。如果阿珍再学会跃步，那将会节省一大笔维修费，毕竟阿珍不用拆家就能飞身上方，就算基德飞到空中也能照样追到他，太酷了。如果这样，基德就必须要拥有门果实了，不仅偷宝石会方便很多，直接开个门东西就到手了，而且遇到阿珍也不必害怕了，开门就跑，谁都追不上。京吉真算个啥？再牛能有任意门无耻吗？而秀一最需要的是模仿果实。假死初期他是靠有希子每周1次为他变装，现在虽然不再需要有希子，但仍旧会很麻烦。有了模仿果实的加成，他只需要用右手摸一下冲尸卯的脸，就能随时随地变成他了，甚至他可以变成任何人。如果提前拥有果实，他就能不依靠明美轻松潜入组织，甚至不会害怕暴露，这样明美是不是就不会死了？那如果可以，我想让松田真平吃下烧果实，这样他在摩天轮上就不用再抱着必死的决心发那条短信，而是可以在爆炸的一瞬间元素化，变成火焰离开摩天轮，让透子吃下竞技果实，这样他上楼时就不会再有声音，景光就能被秀一救下，透子和秀一也能成为好友，这样透子就不会再孤单了。如果真的可以，你希望你喜欢的那个人拥有什么能力呢？